有贩卖机，那里有一间咖啡厅。有，我其实有看到。请问谁的社区里头会有咖啡厅？很酷，是不是很厉害？我现在呢是直接用 Xperia One Mark 6来录影。那他们这一次跟上一代一样，都有具备产品展示模式。有没有？有，很明显。对焦速度超级快，就不用再往眉手了。那个比人，哎呦5000毫安时的电池，然后最长的待机可以达到2天。台湾好像会有限定色。嗨，大家，今天呢要跟你们分享一个很激动的消息，就是我终于租到了理想中的工作室。那我主要未来呢会想要把我的工作室打造成像是居家 studio 的一个空间，就是温馨感还是要在的。这段时间真的是非常的艰辛，因为如果我想要在一定的预算之内，我就要去衡量说到底是要空间大一点，或者是装潢新一点，又或者是地段近一点。对，然后我又一定要有电梯跟管理员，所以综合考量之下，其实价格很长，就是会大破表。那今天呢，我会带大家来看一下我们工作室整个社区的环境，还有公社。就是室内的部分，先让我卖个关子，我之后会再单独做一支影片。那今天呢，要陪着我一起带逛我的工作室环境的呢，就是我面前这只手机 Sony Xperia One Mark 6。那我今天呢，主要会用它来记录非常多的第一人称视角的直击开箱。那我们现在话不多说，就直接先进大厅 ，Go！ Welcome。好的，我身后这边就是大厅的部分啦。你们知道我那天是平日来看房，然后平日的时候大厅就围了超级多人，我就觉得哇，很有人气的感觉。因为你们知道，毕竟我这行也是需要靠蛮多的人气的，所以我觉得这边第一条件就先符合了我的需求，就我很喜欢。它有很多让住户们休息聊天的地方，像是整片基本上都可以坐着，然后互相的就是打屁哈啦之类，我觉得很赞。再来。有没有满满的包裹？你们知道我个人就是很爱买东西，或是有很多厂商寄来的产品，就可以有管理员帮我统一代收跟保管，真的很方便。再来，小羽球们有看到我身后有什么酷东西吗？有贩卖机。我当下一看到有贩卖机就觉得太棒了，我以后如果工作到很晚，宵夜完全不是问题耶。而且你们以为贩卖机只有这2台吗 ？No， 它有5台还6台。先快速大家就是 tour 一下，这边有2台，都是 Seven 的。再来转个弯，这里还有满满的泡面，满满的饮料。然后这台在补货中，不知道之后会有什么好喝的东西进来。然后这边各种饼干零食，我觉得如果大家之后看到我不小心可能变得有点浮肿，就可能是贩卖机的问题。要先买个东西吗？没有，我已经在看我未来早餐要吃什么了。我很喜欢吃牛奶球，好像没用过贩卖机一样。对啊。来，你的水。嘿嘿，感谢您。干嘛？没有，故意不小心，这种打工可以找超久。真的看超多间，有3个多月，30个月。找房子找空间，我觉得看感觉，很看感觉。对。然后因为你还要去评估说第一印象很重要嘛，然后再来就是你可能还要去考量说可能这个空间要怎么样使用，采光好不好？我觉得采光这是我很看重的一个点，因为我要常常拍东西嘛。然后再来就是我预计在这边租多久，要用多久，实用性和它的地段是如何。今天我手上这一台 Sony Xperia One Mark 6已经做到第6代了，其实只比我们这个社区少1年而已，我们这边是7年社区。那其实我觉得少某小1岁啊，那是妹妹。而且我觉得讲到 Sony 手机，大家应该直接脑海中就会浮现它长什么样子吧？因为我觉得这个外形就是方正简约，然后这样子直立的镜头设计应该是蛮深植人心的。而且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最近很夯的台剧《不够善良的我们》，里头的主角们呢也都是用 Xperia 的手机哦。感觉这一代跟上一代外形没有太大差异。对，如果外形大开度之下，会觉得好像没有太多的改变。Xperia 的One 系列就基本上都是正常的21:9的比例，但这一次呢，他们是改成19.5:9。其实这个样子是可以更符合我们平常用社群，比方说看 YouTube 影片，或是看 IG 啊、滑小红书。而且他们这一次加上了蛮多的黑科技，所以可以让手机做的其实是比上一代还要更轻薄的哦。我的钱包可能比它还薄。这一代的背盖跟上一代采用一样的菱形格纹的一个玻璃背盖，但手感很特别。哦，你用指甲刮一下。哦，有这个蛮舒服的那个触感。对，手感很酷，然后很防滑，很防滑之外又不会沾指纹。
对，这完全不会只有问然后题。接下来就夏天了，有时候那个手汗人一拿手机后面都不得了，这个完全不会，就是干净溜溜。那它侧边这边也有一样采用这个 V 型沟槽的设计，也是一样可以增加防滑的效果。顶部 3.5mm 耳机孔肯定是要的，然后底部呢是有 Type-C 跟 SIM 卡卡槽，整体就是维持了 Sony 家一贯的简约风格的美学。去年没有引进台湾的白色，这次买得到了，而且大家有发现吗？它这一代是连就是外面的镜头模组也都跟机身用同样一个色系，所以看起来会更有质感，更有一体性。然后台湾好像会有限定色，各位观众，限定色是红色的，整只手机给人超有气场的感觉，非常好看。然后这次萤幕大小依旧是6.5寸的 HDR OLED 萤幕，那它的解析度呢是从之前的 4K 改成 Full HD Plus。其实这样一来，整个手机可以做得更加的省电。那同时呢，它也可以支援上包括1赫兹到120赫兹的 LTPO 更新率，就整体的滑顺度啊、顺畅感可以更高。再来，它的亮度其实也比前一代提升了50%。那我刚刚在看我昨天拍的照片，它的显色依旧很厉害颜色显色很漂亮。就是除了相机强之外，我觉得它是真的有把我们昨天看到的画面是真的还原肉眼所见的。然后这块 Xperia One Mark 6的荧幕呢是有通过 Powered by Bravia 的认证，就是说它整个色彩表现啊，依旧是有达到像 Sony 自家高阶显示器的一个水准哦。道具出现，有没有吓到？这什么东西？手灯。OK。因为这一次 Xperia One Mark 6有支援 Sunlight Vision 强光影像增强技术，我等一下就是要来变个魔术给你看。OK。当我这个强光一打上去，这个荧幕所有画面就会直接变亮，这个肉看起来会更美味，后面暗部的细节也会变清楚。好，你变给我看。来，你坐这边，魔术准备登场。你有感觉画面有在变亮吗？有吧？我这边看很明显。有，画面有变亮，有变亮，真的有变亮。是。实际跟上一代对比一下，不仅整体的亮度提升了50%，整个对比啊跟细节也更高啦。刚胡就一直 murmur 说，真的没有看过一个社区人那么多，很像饭店大家就真的，你有没有看我现在身后突然多了超多人，大家他们是确定的吧台。对，然后大家都在这边聊天，就是真的很 chill。我们继续来看，现在在我的左手边呢，就是一整片中庭，里面真的是绿意盎然。我等等呢就会用 Xperia One Mark 6在里头拍很多仙气飘飘的仙女照，交给你了，胡先生。好的。然后，而且我刚刚有瞄到那里有一间咖啡厅。有，我其实有看到。请问谁的社区里头会有咖啡厅？很酷，是不是很厉害？我就打算说，我们等一下就是拍的差不多，再去那边喝一杯。好，我请客。好的。然后我第一次来的时候就对这一区非常好奇，因为你看有一个高脚椅，有吧台，感觉就是可以在那边吃东西。然后微波炉，各位观众，所以你从贩卖机买的各种微波食品，可以直接来这边微波没有问题。然后这里有饮水机，泡面直接热水按下去没有问题。哎，油箱，超方便呢！因为我常常有很多东西要寄，那我们就可以直接靠着i邮箱，就不用再特地跑邮局一趟，太方便了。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说我看完房之后觉得它真的是我理想中的工作室，没有之一。欢迎来到我的后花园，我们要准备来用 Xperia One Mark 6拍照咯。这次的3镜头呢，从上到下分别是 16mm 的1200万画素超广角镜头， 24mm 4800万画素的广角镜头，它同时是具备2倍无损光学变焦的，并且搭配了 Exmor T4 Mobile 的双层架构感光元件，整体的进光量呢可以更多，所以夜拍表现也会有所提升。下面这颗呢，则是新增的85-170的光学望远变焦镜头。先一字排开各个焦段的实拍照给你们看，从不同的焦段欣赏石门水库呢，会发现真的千姿万态，面貌风情各有不同啊。给大家实际看一下85跟170两个焦段的对比，距离感啊跟构图氛围很不同，但其实整体的颜色成像啊、学校的招牌以及建筑物上面的清晰度表现都非常优秀哦。再来说说我这次在 Xperia One Mark 6上玩的不亦乐乎的功能——长焦微距。正常1倍下的构图是这样，但当你开启长焦微距呢，则可以看到完全不同的世界。例如这颗枝叶上的小果实，拍出来不仅轮廓很利落，前后景深也好美。这张水蜜桃上的绒毛，还有保利龙套上的孔洞，是不是也超清晰？而最让我惊艳的是拍到这只正在休息片刻的小昆虫，怕虫的蜜，第一次这么清楚看到昆虫的身体，甚是惊恐。又或者是这个迷你拉面公仔，还有我的美甲跟睫毛，在 Xperia One Mark 6的捕捉下也是完美还原。我觉得长焦微距呢，可以让拍摄构图有更多玩法，
最近的对焦距离是4公分，也强烈建议大家可以开启峰值对焦，确保你想拍到的画面都是清楚的哦。Sony 家的拍摄风格一向是走自然写实路线，不会有过多的颜色调教，给人很舒服的感觉。拍人的话，日系的清新温柔感也能轻松 get。拍照小 tips 教给大家，穿着呢可以以素色为主，再找个绿意盎然的场景，快门一按下，日杂 model 就非你莫属啦。想要更有梦幻唯美感的话呢，记得也可以开启景深虚化模式哦。而针对背景虚化，我觉得 Xperia Y Mark 6也可以自动辨识当下拍摄的场景，并且优化照片成像。像这2张拍食物呢，我觉得超有 feel， 摆在前方的五花肉跟葱盐饭看起来真的好美味。店家的氛围呢也还原得非常好。说到氛围啊，这张走在路上的随手拍我超级满意。街边店面的灯串延伸到后方的座椅，城市的喧嚣在这一刻只剩下宁静。同样也让我很喜欢的还有这颗灯球上的各种珠光粒子啊，很耐人寻味。后方景深很自然，同时色彩还原度呢也很漂亮。整体来说，这代的夜拍体验我自己觉得很不错。拜双层式架构感光元件的加持，进光量是真的有感提升。这张3.5倍焦段下拍的霓虹灯管照呢，不仅完全没有任何耀光或鬼影，就连灯管的颜色跟大理石墙面的纹路都保留得很优秀。夜拍的最后一张，有人知道我们在选哪个梗吗？快去看不够善良的我们，你就知道了，呵呵。而这次新增的85-170焦段，我觉得也很好用，让你在拍摄上的取景弹性呢可以更大，要拍远处的景物呢也会更清楚，而且在这个焦段下，景深效果也依旧很有水准哦。另外 Xperia 手机独有的创意外观，一样也有6种不同的风格滤镜可以选，我自己最喜欢 SH 这种低饱和高亮度的通透感，你们呢？高速连拍当然也不能少，这一代因为有了 AI 姿势预测，在动态对焦上也会更快更顺畅。即使被拍摄的人物脸部有一点被遮盖到呢，也可以透过辨识身形还有动作精准对焦哦。1200万画素的前镜头，白天的自拍表现也是一贯的白白净净，又带点自然的美肤。晚上自拍也算清楚，然后很真实，不会有硬要把晚上拍得很明亮的那种感觉。再来，这是针对拍摄呢 ，Xperia Y Mark 6把原本的 Photo Pro 啊、Video Pro 全部整合到相机的 App 里头了，所以现在大家可以直接在这个专业的界面，有没有？这边就可以直接切换不同的模式 ，P 模式啊、S 模式啊，或者是 M 的手动模式。然后下方这边呢，你还可以去调各种不同的专业参数，就不用像过去你可能要拍照还要特别打开 Photo Pro， 要拍影片还要打开 Video Pro， 现在直接打开相机就可以咯。我现在呢是直接用 Xperia Y Mark 6来录影，那他们这一次跟上一代一样，都有具备产品展示模式。有没有？有，很明显。对焦速度超级快，就不用再往美手了。然后他们一样有配备后置的一个收音麦克风，所以现在的收音状况表现应该是还蛮清楚的，对吧？即使现在有一点风吹来，其实我觉得人声的收音都是非常 OK 的。那再来呢，他们也有推出就是专门 for 摄影的一个外接的 Vlog 套组，所以如果是创作者们就非常需要啦。你看到画面吗？这也有支援动物眼对焦，所以它刚刚眼睛如果有对到的话，就会亮一个绿色的框框。我们两个刚在室外被蚊子 KO， 现在全身都是蚊子包，所以赶快先躲进就是社区的咖啡厅避难一下。很好喝，很好喝哎，而且它的咖啡有够大杯，还可以续杯啊！续杯就是会再加价，但是便宜蛮多的。好赞哦！我刚刚有用它内建的慢动作录影，然后搭配电影的一些滤镜效果，我觉得拍出来还蛮有 feel 的。而且这是我第一次开箱 Sony 的旗舰手机，因为他们有1系列、5系列跟10系列嘛，然后我之前都是开10系列。对。这次是第一次还有旗舰，真的热腾腾的旗舰机，又在我刚刚很兴奋。然后它这次配备的规格啊，当然就是 S8 Gen 3的处理器，然后12GB 的记忆体，储存空间是有256GB 跟512GB 2种选择。然后我觉得Sony家手机还有一个现在很多人都在敲碗的加分功能，就是有支援记忆卡扩充，可以直接加装记忆卡，最高可以支援扩充1TB。这样超棒的。对，就你容量变超大。拍照什么都可以尽量把它拍爆，没有问题。然后这次的电量，我刚在外面实测，我们其实拍蛮久了，拍了大概1个多小时。然后我大概掉不到大概6-7%点，因为我们刚其实蛮热的，而且我是拍照跟录影都有，所以我觉得这电量都是还蛮惊人的。那官方也是有说这一次5000毫安时的电池，然后最长的待机可以达到2天。那如果是单纯播影片的话，可以36个小时，是有联网跟声音都播出来，还可以36小时，真的很厉害。所以代表我们可以就是追完《泪之女王》就1到16集，应该是完全可以在追别的，对，还可以在追别的，换成恋爱都可以追起
起来。有。而且它这一次电池啊是有采用新的材质，就是体积变得更小，密度更高，会更耐用，并且它针对充电也是有做优化的。然后这次除了石墨烯之外，也是他们首次配备了 VC 均热板，就是可以来加强整体的散热表现。这个我觉得问胡先生最准。你刚在外面帮我拍了这么久，你觉得手机的温度表现如何？我觉得我没有觉得有变烫的感觉。是不是？我觉得这个也让我，因为我刚刚有稍微摸了一下，我去认真的感受了一下。我们刚刚室外大概30几度，然后是很湿热、闷热的天气，但我觉得机身温度基本上没有上升多少，所以我觉得这次的散热真的是控制的蛮好的。这次在游戏增强器里呢，也新增了 FPS 帧率优化的功能，对于爱玩第一人称射击游戏的用户来说呢，会更有帮助啦。谁？是不是我队友帮忙杀了他？啊！干嘛？那个人敌人。哎呦！我协助赞哦。他可能会想说，我为什么要跑来室外玩游戏？因为他的声音太大声了，真的，是不是？这个音效如果在里面，网上会被抗议耶。会被大家看。对，我刚刚其实一开始在里面的时候开那个还没跳降落伞之前，我就觉得那个音效已经有点太澎湃了，万一那个枪声再射出来不得了，所以我们就先跑出来了室外。我觉得它喇叭音效蛮好的。这一次它是有采用新的立体声双喇叭，然后有加强这个单体，让它变得更大，所以一些高低频的声音可以更加的澎湃。有没有？现在在讲话。对，很大声而且就是除了玩游戏之外，其实听音乐，我觉得它的音质也是很好。DC Ultimate 的一个 AI 技术，可以去及时优化这些数位串流平台的音乐的音质表现，所以我觉得在听音乐或是玩游戏的沉浸感，大家都是不用太担心的。今天呢，要感谢这位轻薄有型，然后期待可以成为我们口袋中 Alpha 相机的 XPR One Mark 6的旗舰机，陪我一起第一手跟大家分享我整个工作室社区环境的第一手状况，还有就是帮我记录了算是在我创业这条路上很重要的里程碑，写下了很重要的一页。那之后关于我工作室会有怎么样子的规划更新，大家就可以来期待我后续的影片。那如果对于这只手机有任何问题的话，也可以再留言给我。希望这支影片你们看得开心，我们就下次影片见，大家拜拜。各位朋友们，请你们打开你们的 YouTube 频道，搜寻与NYU_N，按赞、订阅、小铃铛开起来，谢谢大家。